深耕中台湾的情怀味餐厅，不怕你吃的经营理念，只要你吃得下，用简单的价格就让你吃到饱饱饱。无论是小菜饮料也全都有，再让我吃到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刀，我们现在来到台中这里了啦。然后在我身旁这件是文香牛肉面。各位啊，我们现在是在中兴大学这附近啊，它这条路上啊，哇，餐厅、饮料店云集啊，它算是这边学生很喜欢来觅食的地方吧。可是在这边呢，它有2家牛肉面品牌啊，我们只要内用啊，我们就可以加汤加面吃到饱。但是我们今天要来吃，我们后面这家文香啦，好不好？那等一下我先体验看看吧。Go！OK 啊，各位，我们现在已经就座了。还有说我们一进来啊，看到这边的环境啊，哇，它真的是始终如一都没有变过哎。它唯独不同的是啊，它外面的那个招牌啊，已经随着它的年纪慢慢的褪色了啦。那我们看一下菜单哦，它今天呢有牛肉牛筋啊，甚至说旁边有蚊香面可以点啊。我想说，我们今天就点个几样面跟各位分享啊，好不好？那等一下我们跟他点餐吧。各位啊，我们的餐点已经上桌了啊，还有说我们今天有跟他点了一盘小菜啦，那我们吃起来吧。那我们在吃面之前啊，我们先喝喝看它的汤头啦。哇，就是这个怀念的味道啊，它喝起来啊带着一股甜甜的酱油味，而且重点是啊，它今天这边面跟汤啊，就是你只要吃得下，你都可以一直加，一直加到你饱为止啊。好怀念哦！我们再来试试看面条。我们今天来这边是吃到它现煮的面条，这吃起来带有口感，配合这个微甜的汤头啊，我觉得很棒，我很喜欢这个味道啊。我们再吃块牛肉试试看。这块牛肉我觉得它口感吃起来非常的烂啊。我们轻轻一咬啊，就在我们嘴巴里散开来了。哇！那我们吃完第一碗面啊，我们再去跟它加面吧。艾希。谢谢。谢谢。各位啊，我们继续吃起来吧。接下来这是我很喜欢的吃法，就是加面后啊，先加它的辣，等一下我们再加其他的调味啊，慢慢的这样吃。他们自己炒出的这种辣椒籽油，我会觉得说我这样加一点呐，它让这整个牛肉面变成那种麻辣牛肉面的风味啊，很香哎。但是说它蛮辣的哦。如果你对于辣很敏感的话，你可能有来吃的话，就稍微斟酌一下那个量就好了。
我们来吃看它现场的泡菜。脆口的腌萝卜，它的味道是带一点酸酸甜甜的风味啊。我觉得说，如果你今天来这边吃面啊，稍微配一点，可能会舒舒服服啊。所以说，这都是让你自己拿的，吃到饱了。接下来我们来吃卤味拼盘，倒光啊！它这吃起来口味也是带点微甜微甜的感觉。我记得以前学生时期啊，我都舍不得点这些小菜啊。那我们现在都难得回来，就给它点起来啊。它今天这边卤味拼盘哦，它展示出来都是帮你搭配好的啊。但如果啊，你想要吃一些自己喜欢的内容啊，也可以自己搭配啊，跟他们直接单点就可以了。那各位啊，我们再去跟他加面吧。要加面。各位啊，那我们这回合啊，我们再帮这碗面升级一下吧。那我们这回合配着酸菜吃起来。我觉得说酸菜的咸味跟香味啊，它去增添整个面的风味啊。可惜的地方是啊，它这个面呢是先煮好了，然后我们加面的时候直接加进来而已啊。不像我们刚刚前2次啊，都有吃到它现煮的面条，哇，这口感就有一点小差别啊。可是没关系啊，毕竟它这边可以让你吃到饱，非常的划算呢。喝口汤试试看。我这口汤啊，我喝到满的辣油啊！哇，我觉得这个辣油还是要配着面一起吃会比较好啊。那我们用这个大块牛肉配着面条。我们吃到这块是牛筋诶，它吃起来是嫩中带脆，哇！我们继续卤菜吃起来。连这吃起来的味道啊，也是微甜的感觉。但是说我们这个牛肉面啊，我们已经吃完了，我们大家再跟他点下一碗面，跟各位分享吧。各位啊，我们的牛筋面上桌了，我们吃起来吧。我们先从汤头试试看呢。它是牛筋原汁的风味啊，是不是跟它的牛肉是不同的啊？这个比较有那种药膳的香味。哇，香哎！我们来试试看面条。我们这回吃到面条啊，也是比较没有口感那一种啊。它这批面啊，是它刚稍早煮好就先放着了啊，所以它已经放到说整体吃起来就有点稍微烂了一点了，蛮可惜的。我们来吃看牛筋。它这个牛筋的口感很厉害，他们把它煮到非常的软烂呢。我刚刚用牙齿轻轻让个合着而已啊，它就分开了。
哎，这个很软烂呢，而且很入味。我觉得整个嘴巴都是那个药膳的味道，这个很赞呢。我们用牛筋配面。我还记得我年轻的时候啊，好像每次来都吃它的牛肉面而已啊。我今天第一次吃到它的牛筋啊，没有想到它牛筋是可以弄得这么厉害啊！而且它现在跟牛肉面只差10块钱而已啊，感觉你爱吃牛筋的话，这是可以点起来的。我们再吃这个面轮。我就说它今天连卤味是不是有不同的卤汁啊？它这吃起来反而是比较咸的感觉。那我们这碗面已经吃完了，我们继续跟它加面吧。各位啊，我们的第5碗面上桌了。那这回我们一样加了辣，我们来喝喝看它汤头表现，看会是如何啦。他们炒这个辣椒啊，我是觉得说味道我很喜欢的，尤其对我来说啊，它有一种情怀感的加分因素啊。我们再来吃吃看面条。刚好有遇到它面条刚出炉啊，所以它吃起来是有口感的。像刚那种已经有一点烂掉了，那真的是会比较让人难以理解啊。我们这用牛筋配的面条试试看呢。非常有口感的面条，以及炖到软烂的牛筋组合在一起，口感啊，哇！这口感结合宛如一对鸳鸯在一起，如此幸福啊！OK 啊，各位，我们吃完牛筋面了，那等一下去点一份他们这边最受欢迎的餐点，跟各位分享呢。各位啊，你们刚刚有看到这个蚊香面的制作过程了吗？它这边只有加了一片豆皮，然后还有一片猪肉而已啊。它这碗只要100块，然后牛肉汤面120啊。它们都是里面有1块肉或1片肉，然后配着豆皮而已啊。那我刚看它制作的时候，它汤啊是从另外一锅捞进来的，我来喝喝看，看味道有什么不同。我严重怀疑啊，它这个汤头就是我们这个卤味的汤底啊。不过也 OK 啦，毕竟它这碗也是100元而已啊。重点是它这边100元呢，你就可以吃到饱饱饱的。以这个价格啊，在学区啊是非常的棒哦。我们来试试看面条。我们这回合啊，又遇到它刚出炉面条啊，所以它吃起来是很有口感的啊。这算是很有口感的卤味风味面吗？我们再吃这块分量十足的猪肉。炖到软嫩的猪肉啊，它上面有一块丰富的脂肪。我们在咀嚼的时候，那脂肪从嘴巴化成一剂进满嘴巴，
这感觉好油哦。我们赶快配口闻香红茶啦。它今天附的是冰冰凉凉的古早味红茶啦。我们吃完这些热腾腾的面条之后，再喝到这冰凉的红茶，很舒服哎。我们再吃豆皮。这豆皮吸满卤汁啊，我觉得这口味好像有那么一点重哎。但是我们这时候赶快配个面条，应该会刚刚好了。接下来吃卤蛋。我们刚吃到那碗闻香面啊，有一种卤汁的风味啊。但是说这时候再吃到这个卤蛋啊，哇，我是觉得说它们的味道几乎有大概8、9成的这么雷同哎。OK 啊，各位，我已经吃完所有餐点了，那等一下去结账之后直接到外面做结尾吧。OK 啊，各位，我们现在先来到外面的，那就是说我们今天吃闻香牛肉面的想法吧。你各位啊，我们今天一个人呢，我们的用餐费用是515元。以这个价格啊，你觉得整体体验下来感觉是如何呢？我们今天是因为点了不同的面啊，还有卤菜这样子加在一起啊，所以才到500元啊。要不然呢，如果你是自己来吃的话，你单纯点一碗最低价的面啊，有肉有面，让你加汤加面吃到饱，100元而已。甚至它旁边的泡菜啊，还有那些小菜、饮料等等的，全部让你吃到饱。我觉得以这个价格来说，应该是没有什么好嫌的吧。但如果我说今天我们这一回这么用餐的话，我 OK 吗？各位是当然 OK 啊。我记得我当初吃闻香牛肉面的时候，那时候一碗好像才75还80块而已啊，而且啊那个时候还有闻香冰淇淋啊，哇，那真的是好久之前的事了。当然我们今天点那个闻香面啊，我记得它当初好像一碗是60块而已吧。可是啊，它如今啊，虽然只涨到100块啊，但我们现在用100元，你要在哪里可以吃到这样子饱的面店呢？而且如果你今天是住在那附近的话，你今天想要省点钱，但又想要吃的饱的话，我会觉得说，也许你可以吃它这个闻香面就够了。它汤头啊，感觉跟那个卤味非常的相似啊，但毕竟你来这边用餐，来这可以让你加汤加面吃到饱。甚至啊，你想要补充点蔬菜纤维，有的没的，那个腌泡菜让你随便吃，甚至说桌上也有榨菜让你用，而且啊，你口渴了还可以喝它冰红茶，我会觉得说这整体真的是非常的划算呢。但我还蛮好奇的，如果是你来这边用餐的话，你会想要点什么面呢？也欢迎留言跟各位分享你的想法啦，好不好？来我看这边有所听的吃到，你欢迎告诉我，看到就不知道。还有喜欢的朋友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一下频道，超感谢我支持我哦。那我们下个影片见啦！拜拜。